换季了，趁着这几天不热，给空调做个大清理。那么开启加速和 BGM， 让我们拆。这些黑色的部分就是霉斑，但这还不是最脏的地方，让我们继续拆。这就是我们最主要清理的地方——风轮。来看看上面的脏东西吧。全部拆好了，让我们开始非常解压的洗刷吧。看看冲洗下来的污垢，这还是我去年拆洗后的空调。风轮洗干净了，顽固的滤网搞定了。最后，所有可拆卸部分也清洗完毕。让我给大家变个时间魔法，让它还原1、2、3。哇，好舒服呀！